王锦还活着？是，属下亲眼看到王锦、李兰出现在云龙客栈。又是这个李兰，还真是阴魂不散。属下还打听到，这个客栈曾经的主人是纵横宁兰两国的惊天大盗石破天，他退役江湖，带着他的兄弟们开了这家客栈。既然是大盗，那就好办了。华金，你们掌柜的在吗？我们这儿有两位掌柜的，你找哪一位啊？石掌柜。谁找我啊？石掌柜，您认得我？石掌柜在狼国现在可是响当当的大人物。不敢当，不敢当，不敢当。您有什么事儿，还请直说。石掌柜，我们进一步说话。您请。来，您请。哎，里边请，里边请。